榴莲壳是不要钱的，榴莲壳做成烧烤木炭，能卖成2、3千一吨。整个使用流程是什么啊？我身后的是卧式碳化炉，把我们手中的原材料，简单来讲啊，装到这个炉子里边，然后关上炉门，这第一步。第二步，在底部添柴烧火，升温升到200度之前，稳定在200度之前是排湿的阶段。然后打开这个阀门，下边2个阀门是关闭的啊，从这里边排湿。当水蒸气快要排完之后啊，我们下边底部让它外部的热源升温升到350度，里边会产生可燃性气体黄色的烟气。关上这个阀门，打开这2个阀门，让里边纯净的可燃性气体啊返回到炉子底部，当做热源2次升温使用。温度升到450度到550度之间的时候，就是它的碳化阶段啊。我们不能把温度升得这么高，如果升得这么高的话，出来的碳是比较轻的。我们尽量是控在500多度的这个温度区间来去让它去碳化。它怎么控温的呢？上边这个阀门打开一些，从这个顶部让它直接燃烧，分流一下底部的这个产生的可燃性气体来进行控温。整个底部的这个可燃性气体燃烧完毕之后啊，这个整个碳化也就结束了。我们关上所有的阀门，让它在里边自然冷却8到12个小时之后，我们再取出来，再经过碳粉粉碎机、轮粘搅拌机、水粘合剂均匀的搅拌挤压，然后最后用这个碳粉成型机做成我们常用的这种烧烤木炭，把这种不要钱的这种榴莲壳2次利用起来，做成2000多亿吨的烧烤木炭。这就是整个生产这种基质木炭的生产流程。